各位大家好，欢迎又来到了山谷叔叔是导游的频道。那我们这一集呢，要延续上一集的安平古堡的内容来介绍热兰遮城的博物馆。热兰遮城的博物馆哦，它原来是在1882年的时候所盖的，它是安平税务司公馆，在日据时期是税官的俱乐部。在1930年的时候呢，日本人办了台湾文化300年的纪念会，它也是展览馆之一哈。然后在二战之后啊，曾经是区公所，也曾经是永汉民艺馆。那现在呢，则是专属在介绍安平热兰遮城展览的一个博物馆。走，我们进去吧。热兰遮城最早是荷兰东印度公司在1620年的时候所盖的，本来叫做奥伦治城，是用来纪念河西战争的奥伦治亲王。后来改为热兰遮城，是用来纪念荷兰七省联盟之一的泽兰省。然后它原来的位置是在台江内海，也就是大圆湾的入口处的南端的沙洲的上面。这张是鸟瞰图，这张鸟瞰图可以看得到大圆市街，然后看得到热兰遮城，然后看得到很多的帆船哦，非常的热闹哦，表示当时候的贸易生意哦非常的繁忙。然后呢，另外这张地图则是原来的台江内海的老地图哦。然后呢，左边是北边，那右下方的城堡就是热兰遮城。地图中间的上方就是普罗民遮城，也就是赤坎楼哦。其实以现在的观点，沙洲上并不适合建筑堡垒哦。但是呢，因为它这个位置正好掐住了进入台江内海的咽喉，所以呢，荷兰人因着战略的重要性哦，在这个地方建筑城堡。那台江内海以前叫做大圆湾，或者叫做台窝湾，或叫大窝湾哦。那当时候中国的福建沿海、广东、福建一带，也以大圆来代表整个台湾岛。那当然，台湾呢也叫 Formosa 原来是因为葡萄牙跟西班牙人他们所给的那个拉丁文的称呼哦。那当时候的热兰遮城旁边都已经有市街存在了哈，据说到了荷兰人统治的中后期，大圆的市街已经有10000左右的人口了哦。在那个时候的台湾已经是东亚的转运中心了哦。在荷兰人时期的台湾主要出口糖、鹿皮、生丝、稻米、硫磺等等，那为荷兰的东印度公司创造了极大的利润哦。贸易非常的兴盛。那整个热兰遮城哦，分为内城跟外城。大概在1624年到1634年左右分别建筑完成。那内城呢，是由4个灵堡还有4个半圆堡组合而成的3层的要塞堡垒。那最底层呢，是储备粮食和弹药。然后半圆堡的位置有挖水井。灵堡的位置会设置瞭望台跟放大炮。那最上层的建筑呢，就包含了营房啦、卫兵室啊，甚至监狱啊、弹药库、粮仓等等哦。至于外层有2个灵堡跟1个半月堡。后来啊，因为国姓爷郑成功要攻打大圆城的迹象哦越来越明显，所以又在外城的东北角的位置又再多设了1个灵堡。那外城呢，上方的建筑有台湾长官公署、教堂啊，还有仓库等等哦。那合计整个内外城呢，总共有7个灵堡哦，防御的工事很坚强哦，易守难攻哦。而且在南边的小山丘哦，也就是现在的安平公墓这一带哦，另外设置了一个制高点的碉堡，叫乌特勒支堡哦。其实郑成功攻打台湾哦，差点失败。除了热兰遮城易守难攻之外，最令人头痛的还是缺粮等后勤的问题，所以郑成功才会派兵哦，到处屯垦哦，解决粮食的问题哦。
郑成功跟荷兰人双方的火力兵器各有所成哦，基本上还是荷兰人的武器比较精良比较现代，那国姓爷呢最主要能取胜还是靠了人数上的优势哦。当时候最保守国姓爷大概有10000多人的人数哈，那荷兰人这边有1200人哦，所以人数啊10-1才赢的哈。接着我要澄清一点哦，有关于传说中哦，从普罗明遮城，也就是赤坎楼有一个古井，可以通到热兰遮城，也就是安平古堡的这个暗道哈。这个在传说中哦，证明并不存在哦，因为有实际的探勘过哈。荷兰人在台湾的第一任长官叫做宋克，热兰遮城是他起建的哈。那最可怜的其实应该是第二任的长官叫纳兹，好或者叫做努伊兹哦，因为荷兰人跟日本人的贸易纠纷事件，滨田民兵卫事件就是在他任内发生的哈。那还有就是现在哦，安平古堡园区里面的那一块安平古堡的石碑哦，其实是日本人在1930年的时候所立的滨田民兵卫的纪念碑哈。那只是后来那个二战结束以后再把它改刻为安平古堡的哈。那荷兰人的最后一任台湾长官叫做奎一哈，从宋克到奎一哈。荷兰在台湾哦，总共有12任的台湾长官哦。然后呢，从1624年到1662年呢，荷兰的东印度公司总共统治了台湾，总共38年。这边呢，要跟大家说的是哈，这座热兰遮城博物馆，如果您还记得斯卡罗这部公式大戏的话。对于周厚安所饰演的毕麒麟肯定不会陌生，因为啊，毕麒麟在担任洋行经理之前，曾经担任过清朝的海关的税务司官员。别怀疑哦，清朝在1842年8月4号鸦片战争后所订的中英南京条约，其中有一条叫做两国要协定关税哈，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，清朝就把海关关税的业务就外包给英国人了哦。那所以呢，这座热兰遮城博物馆哦，原本是海关税务司的公馆哈，所以在馆方的解说牌上面说。毕麒麟曾经住过这一边，住过这间的这个热兰遮城博物馆，也就是海关税务司的公馆，但是我有一个质疑，毕麒麟可能没有住过这里吧？因为啊，我在维基百科上面调查毕麒麟的生平，他是在1865年就已经辞去了清朝税务司的职务，然后呢，转任了英商天利行的经理哦，而且哦，他在1870年就返回英国养病哦，之后他再回到亚洲，也是到了马来西亚的英国海峡殖民地哦，也就是槟城、马六甲跟新加坡这个地方哦的来任职。到了1890年哦，他又回到英国养病哦，似乎哦，他在1870年以后就从来没有再到台湾来哈。而且这座海关税务司公馆是1882年的时候才盖好的，所以正常来讲应该毕麒麟没有住过这里。所以呢，是否台南市政府应该要对这一段的史实再核实一下哈。当然呢，我希望我是错的，因为斯卡罗的戏哦太成功了，周厚安和法比欧所分别饰演的毕麒麟和李先德的形象很帅，所以我希望我是错的，毕麒麟是真的有住过这里。但是呢，历史就是历史，事实就是事实，所以还是希望台南市政府仔细的查核一下哦。好，我们这一集的热兰遮城博物馆就介绍到这边。那如果有喜欢我的频道的朋友们，敬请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按下小铃铛哦，谢谢咯，拜拜。